紧张。难得肯定有歌这么沉重哎！不是沉重，我在培养气氛，因为呢也不是沉重，也不是气氛，哎，实在是有早睡的习惯，都已经老把油了。说实在话，有眼油。这个这首歌呢，当初这首歌要改成台语，然后我去 YouTube 点那个宪哥的 MV 来 YouTube 欧洲的美国那个团体来 YouTube， 没有，那在板桥的二零戏院。说实在话，因为宪哥给大家。平常的感觉就是带来欢乐，真的，你仔细聆听他的歌声，你还真的是会慢慢慢慢的觉得，真的，有一些苍凉感。对，你还是主持最啊，还是主持不了啦，没有啦，开玩笑。他最后那个话还没吐出来，你还是主持最好。没有啦，就是会慢慢的爱上宪哥。不好意思，兄弟就后没有办法跟称兄道弟下去。我难道对你不好？我跟你讲，Omni有就是记恨，因为每一次来都是在节目被我们耍，怎么唱一半啊？对他那个小黄那个几分而已，对啊，对不对？没有那个残酷 KTV 嘛，所以待会如果只有一个圈，我也觉得是正常。Mike啊，没啦，今天到现在，今天我们就是要还你一个公道，会吗？真的吗？我知道你改了这首歌，我在底下听到你在彩排的时候感动。卫生纸都准备好了，真的有感动，太哭了。那这样子冷气要不要开太强，真的，待会会起鸡皮疙瘩。卫生纸都起鸡皮疙瘩，真的吗？这一首歌，哎呦，会哦，该不会我要向你致敬的一首歌啊？真的吗？真的，你是大家谢吗？谢哥，真的，我觉得台湾没有你怎么办？没有，谢哥，你干嘛一直不看那个板子啊？人家写彩排时号称比原唱唱得好，那叫做好彩。来，有人要亲蒙打好，亲蒙打好，要来给咱看歹看，对，没啦。先看看原曲，不能叫原曲，是神曲。知道分手后你不难过，你比从前快乐。掌声鼓励，掌声。那祝福的话，叫我如何能够说得出口？过往的欢乐。这首歌有很多人翻唱，宪哥是原主唱嘛，我就坚持一定要听原主唱。那一定。有人唱的，你看像有一个姓周的啊，太油了，高温早被玩具刚唱太油，我就是坚持唱宪哥的，太油太油，用这个版本，因为你唱的比较简单。但是越简单的歌越难唱，他在说你唱的没有难度。闽南语说就是比较调直，他算技巧。好好加油，因为后面很多都你的晚生后辈都是要，对不对？看能不能挑战成功，来哦，好吧。如果你们真的觉得他很厉害，起立鼓掌；更厉害，站到椅子上举牌，同时鼓掌。甚至最后把牌子都往上丢，往上毕业，翻跟斗，有一种毕业的感觉，毕业的感觉。直接来，你比咔嚓咔快，不好嘞，力道不够。你比卡扎卡送卡送，我们不用较好的金属哦，是你干嘛不用嘛？来，掌声鼓励。原唱在前，汪力友的改编能让宪哥为之赞叹吗？早早闹闹的街头，你不在，牵着我的手，小心惊惊，将你袂再来到，目屎也小心惊惊地流。
海天彼空边，孤孤你的心，我。